两人又连续过了几招，魏无羡逐渐有些吃不消。莫玄羽这副身躯不仅体力弱，灵活性差，反应迟钝，而且对痛感反应尤为迅速，几次错打到床板和墙上都痛得他牙酸。蓝忘机只一味的防御，并没有要攻击的意思，甚至打斗之余还有空闲发问：“你的灵力？”他这副轻松自若的样子更加挑衅了魏无羡。两人在床上滚了一圈，他们动作太大，木床发出吱呀吱呀不堪重负的声音。就在他的一拳又要被蓝忘机避开错打到墙上时，蓝忘机出手了。蓝忘机的身体比他更加灵活，速度更快，赶在他落拳之前抓住了他的手腕，避免了他的手遭到又一次自己反弹来的痛击。魏无羡刹那间有一丝疑惑，但他马上注意到蓝忘机现在几乎是毫无防备，战场上根本不会管你使阴招阳招，为了活命要抓住所有一击致命的机会。魏无羡瞬间颠倒了局面，翻身将蓝忘机压在了身下，双腿箍住他的腰身，两只手也将他的手反压在床板上，成功锁住蓝忘机。如果是在战场上，蓝忘机现在已经被一剑封喉，但现在不是打仗，他们也不在战场，而是在客栈的小木床上。打斗过程中，被子早已被掀到地上，枕入凌乱，两人身上都出了一层细密的汗珠，模样有些狼狈。魏无羡更是半挂着一件破破烂烂的中衣，从蓝忘机的角度可以清楚地看到他汗涔涔的细白腰腹。魏无羡还没反应过来自己赢了蓝忘机，身体依然紧绷，眼神仍然警惕，一时间房间里只剩二人的粗喘声。蓝忘机入寝时不戴抹额，散着乌黑长发，加上在床上打斗地方过于局限而十分费力的缘故，看着气息有些紊乱，胸膛剧烈地起伏着。坐在他身上的魏无羡非常轻易的就能感觉到蓝忘机的呼吸和有力的心跳，心道蓝忘机在他面前终于不再是那么轻松自如了。看着蓝忘机被他压在身下，表情有些不自然，魏无羡心中燃起一股诡异的兴奋感。哈哈哈，蓝湛，你输了，我说了你再不放手我就要出手的。他太高兴，一时忘了他现在是莫玄羽，竟直呼了蓝忘机的名字。蓝忘机看着他肆意的笑容，努力忍住胸口即将爆发的喘息，沉声道：“我输了。”魏无羡先是一愣，随即背脊慢慢放松，五官也隐约柔和起来。“当然是你输了，想不到蓝二公子也有大意失荆州的时候。你……”月光下，蓝忘机的眼神是明亮的。魏无羡心里咯噔了一下，他突然很想问问蓝忘机：“你是在看谁？是疯疯癫癫的莫玄羽，还是那个藏在这副躯壳之后的我呢？”过了许久，魏无羡才意识到二人此时的姿势有多么不妙，还没待他做出反应，蓝忘机先松开了那只抓得死紧的手，轻轻一掌拍得他浑身僵直。魏无羡倒在他身上时，表情仍是难以置信的。蓝忘机把魏无羡从身上抱下来，塞进另一条被窝，然后摆成规规矩矩的睡姿，接着重新抓住他的手，依然是十指相握。“睡吧。”第二日卯时，蓝忘机发觉怀里多了一个人，在意识苏醒之前，身体本能的警惕起来，然后他感受到从手掌心里传来的软绵绵触感，反应了一会儿，才想起来昨晚发生的一切。正欲翻身，在他身边熟睡的魏无羡喃喃一语道：“困，就一会儿。”末了，还带着有点撒娇意味的鼻音。蓝忘机起身的动作僵住了，被子钻进一阵凉风。魏无羡下半身还在自己的被窝里，而上半身已经被他拉到自己这边了。被子没能完全盖住他，便本能的往热源方向蹭，有着柔软发丝的脑袋蹭进蓝忘机的怀里。许是觉得魏无羡这副模样很新奇，蓝忘机又躺下来默默地思考了一会儿。过了片刻后，他放开握了一夜的手，下床穿衣，不知是不是他握得太紧，松开时魏无羡的手上还留着泛白的指痕。4时后，重新回到客房的蓝忘机打算叫醒还在赖床的人，刚要动作，魏无羡突然一把抓住了他的手，在怀里揉了揉：“别闹。”接着魏无羡便醒了，他先是反应了一会儿自己在哪，然后伸了个懒腰，转了转脖子：“韩光君，4时了。”男人心里的怒气来得快去的也快，昨晚跟蓝忘机痛痛快快打了一场后，魏无羡彻底气消，又开始在蓝忘机面前活蹦乱跳，试图作死。他注意到蓝忘机额发微湿，神态有些恍惚的样子，轻声问道：“蓝二公子方才干嘛去了？”蓝忘机静静看着他道：“
倒立。魏无羡笑了，心道蓝忘机恐怕是因为昨晚没打赢他，觉得丢了姑苏蓝氏的人，一大早偷偷跑去练功了。魏无羡洗漱完毕后，两人准备到楼下吃点东西。甫一推开门，住在旁边的那对夫妻也正要出来，两方在长廊上打了个照面。魏无羡本来想打个招呼，谁知那对夫妻见到他们二人后，眼神躲躲闪闪，竟什么也没说，低着头快步离开了。魏无羡道：奇怪，他们昨天见蓝二公子时还热情似火，怎么今天见你就跟看到鬼似的？难道他们想了一晚，才惊觉我是好人，你是绑匪？楼下，蓝忘机去退房点菜，魏无羡看着蓝忘机与周围大爷大娘相比，显得有些不合群的背影，胡思乱想起来。世家先手出行夜猎，往往前呼后拥，排场甚足，蓝湛却总是独来独往。不过他从小就不喜与人接触，这倒也正常，只是什么事都没人帮他，只得自己亲力亲为，瞧着挺。正想着，蓝忘机已经点完菜回来，在他面前端正坐好。魏无羡支着脑袋，肆无忌惮地看着蓝忘机，但估计就是这么一个人，孤零零待久了，待出病了。毕竟像他这样喜欢跟蓝忘机闲聊的人实在不多，魏无羡觉得十分有必要帮一下这位曾经的同窗。魏无羡打了个响指：喂，蓝二公子，你陪我说说话呗。蓝忘机看了他一眼，道：说什么？魏无羡道：你起个头，你想聊什么？咱们就……魏无羡突然想起，过去他和蓝忘机似乎也有这么一段对话。当时蓝忘机问了刚睡醒的他，平时何时休息？问话内容无聊至极，魏无羡立刻就想反悔，正想说还是我起头算了。蓝忘机却开口了：大梵山上，你说的那些话可是真心？当然不是真的。魏无羡忙否定道：我就知道你是因为这个，蓝二公子，我是真的知错了，原谅我好不好？蓝忘机眉峰一拧，沉声道：既然无心，便谨言慎行，勿逞一时嘴快，叫别人心生误会。魏无羡笑道：放心放心，我知道你不喜欢男人，当时不为了逃命吗？既然话说开了，那韩光俊，为了咱们接下来少些误会，我们约法三章如何？魏无羡掰着手指道：第一，鬼手一事调查清楚前，我不会再试图逃跑了，所以你不必再限制我的行动，尤其睡觉的时候，可千万别再用那招了。他捶了捶自己僵硬的腰，您倒是睡得舒舒服服，可我一觉醒来，腰酸腿软的难受死了。他昨晚跟蓝忘机过了不下30招，最后又被蓝忘机一掌拍得动弹不得，硬挨到天快亮才疲惫至极的动了动肌肉酸痛的手脚。蓝忘机道：只需你躺好，不乱动。这个好说。那第二，打架一定要认真对待。蓝忘机道：打架？昨晚床上啊。魏无羡心道：难道蓝湛昨晚没赢，所以打算不承认了？于是魏无羡语气更加急迫：韩光俊，昨晚我挨了那么多下，现在还流血呢，韩光俊这就忘了？他转了转自己手背，上面果然蹭破了一点皮。没有。蓝忘机微微皱眉，从袖里掏出一瓶药膏递给他，又道：仍需多加锻炼。蓝忘机和他交手时就知道，他现在的身体承受不住那么高强度的攻击和灵活多变的招式，伤敌1000，自损800，的确只有多加锻炼，挨过最苦最累的那段，才能使出10×10的力。那是当然。魏无羡在手背上涂好他受的重伤，又道：以后切磋的机会还有很多，韩光君下次可要尽全力。还有第三。魏无羡扯了扯自己的衣袖：韩光君，你得赔我一件衣服，我的中衣已经被你扯得不能穿了。以后说好，咱们打架归打架，可不能撕衣服。你说这是不是你的错？你是不是得赔我？蓝忘机慢慢倒茶道：我的错。他们背后吃早点的那对夫妻红着脸看了看对方，眼神默默地交流着。这对夫妻昨晚就睡在他们隔壁，听着一墙之隔的地方木床吱呀吱呀响了快一宿，时不时又混杂着一些莫名的喘息声和痛呼声，以为是什么新婚燕尔的爱侣，谁知今早一打开门，竟是昨晚那位仙君。他们本来不愿往那方面多想，以为自己听错，但两人在一旁聊着什么躺好、流血、床上打架、撕衣服，两人几乎立刻确定他们就是那种关系。想到昨晚还把人家误当成见义勇为的侠士和做了坏事的流氓，大言不惭说要帮忙，指不定是二人的什么闺房情趣，还嫌他们管得多呢，更觉得没脸见人，忙吃了早饭赶路去了。
后来，魏无羡再没找到和蓝忘机切磋的机会，因为当他能够灵活自如地运用这副躯体时，他已经不是很想和蓝忘机打架了。再后来，他和蓝忘机搞到一起去了，就变成了另一种打架，赤身肉搏那种。魏无羡也曾想过要不要和蓝忘机真的打一场，可一看蓝忘机的脸，拳头就软了，心也硬不起来。魏前辈，先生说你以前和韩光俊打过架？打过好几场，现在也打。记得点击订阅本频道，加入会员，听更多望仙故事。小兵感谢您。